肝癌病人咳嗽用什么药？王东，主任医师，肝胆外科，北京大学人民医院。肝癌病人在发病过程当中有可能出现咳嗽的症状，而咳嗽的原因，一方面和正常人一样，在上呼吸道感染，无论是病毒还是细菌，都有可能会引起上呼吸道感染，包括感冒、支气管炎，甚至肺部感染等。这种情况的咳嗽，则需要根据具体病因来采取抗病毒、抗细菌这样的治疗，同时配合一些止咳、化痰的药物来进行对症治疗。肝癌病人如果合并有顽固性的干咳或者痰中带血，甚至出现呼吸困难等，这种情况则需要警惕肝癌合并肺转移。肝癌肺转移伴随着肿瘤逐渐的增大，一方面有可能压迫气管而引起刺激性的咳嗽，同时还可以侵犯胸膜而引起局部胸痛，或者局部的胸腔积液而引起顽固性的咳嗽、呼吸困难等。这种情况则需要进行抗肿瘤的治疗以及对症治疗。除了使用一些镇咳的药物，有条件可以进行包括胸腔穿刺或者局部放疗以及全身的药物治疗等。专家提示，肝癌病人在发病过程当中有可能出现咳嗽的症状，包括感冒、支气管炎、肺部感染等。这种情况的咳嗽则需要根据具体病因来采取抗病毒、抗细菌这样的治疗，同时配合止咳药物来进行对症治疗。若患者出现呼吸困难或痰中带血等情况，则需要抗肿瘤的治疗和对症治疗。